今天下午啊，这个开发区啊，这儿有位老板说他的空调不制冷啊，让我过来给他看看，顺便加点伏啊。我过来一看，这机器那肯定跟加伏是啊扯不上关系啊，这外机都几乎都呼死了啊。咱们这个角度拍出来呢，可能看着不太清楚啊。一会儿咱们看看正面啊，就是拍那个洗后边的那个角度啊。你看看，咱们还没洗的时候啊，它这个翅片都是黑的吧？洗完之后，忽然有很多地方反光了，对不对？它这后边厚厚的，全部都是土。然后洗着洗着，他哥的差点又翻车了啊！我要点名一下，这个机器叫格力风采啊。这个机器的设计啊，我感觉你要改进呢，董小姐啊，这个机器设计的不好。为什么呢？洗着洗着，外机压缩机停机了。好嘛，拆开壳子，我看一下怎么回事。他哥的为了给主板散热，往这里设计2个透气口，然后这一个 U 型的设计，这后边啊永远都洗不到了，兄弟们啊，你不用想了，这个地方脏了之后，这辈子你都别想洗啊，这个是个死角。然后你看看这个位置，它这设计2个透气口，你冲水的时候，它就往主板的背后走，这个主板就湿了。湿了之后，我想拆这个主板还拆不下来，因为它这个机器的上面正好有一个晾衣杆啊，顶住这个主板了。我就说死马当活马医，先给它用吹风机给它烘干一下，看看起不起作用啊，别跟又上次似的啊，把这个垃圾给飞过去了。效果明显。然后吹了大概1分钟啊，咱们开机，压缩机能够启动了啊。你就说它这个设计啊，它是为了给主板散热，但是它牺牲的是什么？牺牲的是这个主板的防水性能啊！如果说这台机装在外面能够淋到雨，它下瓢泼大雨的时候，兄弟们你们想想，这台机器还能不能开机啊？我觉得这个设计太不合理了，对吧？它这个东西必须要防水啊，那不防水能行吗？我在这儿啊洗翅片啊，就直接洗的就开不了机了，压缩机就不启动了，这太不合理了，是不是？而且里边那个 U 型的这个翅片那个死角，你们说脏了之后怎么洗吧？你甭想洗了，那是个死角啊！要说格力，那肯定是咱国货一哥，对吧？咱很认可它的产品，但是有些小改动啊，我觉得你首先要考虑长远啊。客户的这个外机如果脏了之后，需不需要清洗啊？清洗的时候这个水飞过去了怎么办？就你这个设计怎么通过 IP X4的认证的呀？